可以了吗？好，我要把这个表全部完成，但是完成我并不是为了要做这一题了，因为这一题已经结束了。我想要做下一题一个观念的东西。950258。97年1月1号，我跟人家借了折价950258，OK 吗？好，来现金的部分，票面100乘以0.08，再乘以期间1年，所以97年12月31号，我的现金是8万，可不可以？就100乘以0.08，再乘以1嘛。好，那利息费用是多少？它去乘以市场利率，它乘以市场利率是95028进位95026，所以我摊销金额我多给了多少钱？我说错，我少给了多少钱？帮我计算一下，少给了多少？95026减8万。15026，所以我这里的话，这个加15026，对吧？对啊。好，这个我一开始欠95028，又再欠15026，因为我又少给了市场的利息，那加起来就是加进去变成965。对，284，它加它就是刚才我们算出来的东西。好，我这里画擦掉了。好，再来，第1年，第2年，98年12月31号，这里还是一样8万，我还是给现金8万，那这里给多少？它去乘以10%啊，所以是这里有算96528，所以我这里是16528，所以这里它加上16528等于981812，有没有越来越大？有没有越来越大？有，对不对？950、965、981，第3年，它就只有3年而已，所以这里我可以有2个，根本不用去想，我就可以写出来，哪2个根本不用想就可以写出来？现金8万，还有哪一个？最后一个，它最后的越来越大，折价嘛，看手势，它本来比较低，越来越大，大到什么时候？无限大吗？不是，大到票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再把这里算一下吧。这里差多少？其实这里我希望你是用补的啦，这里乘出来。是98181，那所以差18181，你加它会等于这个吗？98181，那这一个差多少？18181，它加它差多少？差7块，所以这里的话要减7块。不是的，就这2个相减就好了。这2个相差多少？我们不是说这2个相减就是它吗？那这2个相减是多少？
啊，他要减多少？18188，因为我这里我要去用补的，因为我们在计算会有刚才那个进位有小数点，所以我这一个最后一个要用补的，就是他们两个的差额，就是我最后一年要提的摊销额，因为我只剩下18188要补，所以这里就是差多少？98188。好，为什么要算这里？我想问一下，这三个合起来共多少？你有计算机赶快，或者是手机赶快算，加起来多少？4972。那你看一下，我在这边镜头带一下，我在这边我是用怎么样？10万去减掉950258。49742。老师，为什么会这样子？我用10万跟一开始卖的价钱，就是票面去减掉我一开始卖的价钱，就是总共的折价，就是我摊销的金额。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对啊，就是这样子啊。我当时折了10块来卖，最后要回到原价，那就是我摊销数，就是那个折价数吧。所以看清楚哦，我的摊销金额就是我的折价的数字，就是我一开始折价的数字。摊销所有摊销的数字就是我的折价数，可不可以？好啦，再来，这个是怎么来的？98188是怎么来的？折价数加上我付的现金，18188加我付的现金就是利息。这个怎么来的？折价数16528加上我付的现金就是它。这个怎么来的？它加上8万，我付的现金就是它。我想问一下，这个共多少？开始算吗？不要了啦，不要这么算了啦。刚才我不是有跟你说吗？这个怎么来的？它加它。这个怎么来的？它加它。这个怎么来的？它加它。那意思就是说，我把这三个全部加起来，跟这个摊销数全部加起来，不就是利息费用了吗？所以利息费用怎么来？我所有付的现金，所有付出去的现金，加上总共的折价数。那就是全部的利息费用。那总共的现金是多少？付了3次啊，8万3次就是对吗？24万，再加上497。就好了，你就不用再来做摊销表，你根本不用去做这个摊销表了，你就不用去做这个摊销表了，你就是怎样
我这一格就是他加他，那意思就是说，把所有的这一格我付了几次现金，加上所有的他，可是这个所有的摊销数就是总共的折价数啊，这样答案就出来了，可不可以？好，相反过来，如果是溢价呢？现金，利息，摊销，账面，看一下你们的题目是。我没有一个完整的题目给我，好了，没关系，我就直接讲。如果今天是溢价的话，请你看一下溢价的部分，请你翻回去那个12至32页那边。12至32页上面那边，我用那一个来当例题，3210559，下一个是318691，再来一个是316252，当然下面还有啦。那摊销数的话，这里是2368，这个是2439，利息费用96329561，12000。来，你看，这是溢价，溢价是越来越怎样？越来越小，所以它溢价数总共的溢价是多少？总共的溢价是多少？21059，可不可以？我总共21059，所以最后这个摊销数最后会是等于多少？会等于多少？21，可不可以？最后一格这里最后会等于多少？30万。这里每一格都是什么？12000，可不可以？好，然后我们来看中间这个利息费用，它是怎么来的？折价是因为我给的现金比较少，我少多少？利息费用比较多，给的看这个，对不起，我给的现金给8万。外面给的比较多，所以少的部分是摊销。可是溢价是什么？为什么会有溢价？为什么我可以卖的比较多钱？我给的利息一定比较多，所以我给12000，可是外面只给多少？9632而已。所以多给的2368，就是让我的账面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，可不可以？这里可不可以接受？可以哦，好了。那人家问你，利息费用总共有多少？它是怎么样？这个是什么来？怎么来的？1万现金去减掉多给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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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它这一个东西就是现金。付的现金去减掉所有的
价，那就是12000去乘以看付几次，减掉溢价是21059，那答案就出来了。所以我们得出一个结论：如果人家叫你算什么利息费用总共有多少的话，你不要笨笨的全部把所有的摊销表算出来，你应该要怎么样想？折价的话，折价的话就是我给的比较少，利息费用给的比较少，所以把现金加上折价数，因为我给的比较少嘛，利息费用比较大，所以我就现金加上折价数。那溢价就是我给的现金比较多，那给的比较多的话，就是现金去减掉溢价数，就是所有的利息费用。好了，那这一题的话，你就可以看那个什么12至34页，它不是最后一题问你说3年总共的利息费用是多少？你不要把这个表画出来，你应该是3次的8万去加上折价数。好了吗？做好笔记了哈。好，再来我要来讲一下，就是最后一个部分，因为这是公司债，公司债大部分呢都会请银行或是什么股务机构来帮忙发这个利息，不会我们公司自己来发。那银行为了方便，就是我管你怎么样，一次就是给。如果1年像这个1年的，就一次1年就给8万的现金，一次就一次给8万的现金，每年的12月30号就是给有票券的人8万。我管你说你持有几个月，假设你是7月1号才买进来的，那我还是不管你，因为我是1月1号就发行的，你7月1号才买进来的，我还是一次就给你8万。你会说，奇怪了，我只有半年，为什么会有8万？对不对？不可能这样子啊！世界上没有这么好的
东西啊。其实呢，这个8万，如果我刚才说你7月1号才持有的，其实只能给你4万，另外的4万要给前一手的人，对不对？可是银行它不会这么聪明，他也不想，他很聪明啊，但是他不会去想帮你做这么多事情。虽然说哦，有一半是给他，有一半是给他。如果每一个人都持有1个月，那我不是就要他多少，那他多少，他多少？那有些人持有2个月，有些人持有几天，有些人持有不知道多少个月，那我就银行还要再算，很麻烦。他就想说，好，我银行不管你，反正我就是只给最后一天那一个人8万。给最后一天那一个人8万，给最后那一天那一个人8万，那这像那个半年的话，那就是给6月30 12000，12月31 12000，6月30 12000，就是每次都给12000。那像我刚才说的，没有持有1年，那怎么办？没有持有1年，我只会给最后一天那一个人的。那前一手假设就只有一个人持有1月1号到6月30，你持有7月1号到12月31，可是人家给你8万，那请问一下前面那一个4万怎么办？你付给前面一手吗？对，你付给前面一手，而且在买卖的当天，你就先把利息给人家，因为这个公司在，他就是跟你说，因为这个未来人家会给你一年的利息，所以我之前请你先买卖的时候先付清，可不可以？要有这个观念哦。所以我想请问一下，假设我们都没有折溢价，我们没有折溢价，这一个债券是100万，那我7月1号要买进来的时候，没有折溢价，那就是1年8万的利息。我7月1号买，请问一下我要用多少钱跟人家买？100万。本金嘛，没有折溢价就100万，还要再加上什么？1年8万，那我7月1号才买的，1年8万的利息，半年多少？4万，所以我要给那个人100万，再加上什么？4万的利息，就要给他104万，可不可以？你要有这个观念。好，那请你翻过来。12至39页，他说，你过期了，你过期才发行，或是你过期才买啦，那前面那一段的利息要算出来，再加上你要卖的价钱加起来，一次跟人家收钱。就是我刚才说的，假设我们要卖的话，卖在7月1号的话，我没有折溢价的话，100万跟他收，而且要跟他收前一手半年的利息4万块，说我当时卖给他是104万，可不可以？好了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先看例题好了。他说两付息日之间发行的公司债，02年7月1号面额50万，票面利率6%，5年的公司债，5月1号跟11月1号各付利息1次，那你看一下，5月1号跟11月1号付利息，所以意思就是说我5月1号就卖出去了，就应该要卖出去了。我到什么时候才发行？7月1号。那我把图画一下。我应该在5月1号就要卖了，我却到什么时候？我却到7月1号才出售。本来要在这一天就应该要卖的，这一天发行，我这一天就应该要卖的，这样子才会有多久？才会有半年啊。可是我延到这一天，所以我慢了多久？我慢了几个月？慢了5、6、
所以我在这一天可以拿半年的利息，可是我这一天才卖出去，应该是说我这一天，因为现在不能用拿利息，应该要说我要付半年的利息，可是我这一天才卖出去，所以我这一天其实我只要给4个月的利息，可是我一次要给半年啊，那怎么办？先跟人家收2个月，在这里给半年，听不懂？我这一天一定要付6块。11月1号我一定要付6块，可是我7月1号到11月1号，真正只欠人家多少？4元，我只欠4块而已。可是我一次一定要付6块啊，银行一次一定要付6块啊，可是我只欠他4块钱，那怎么样才会